拖吊车高速行驶在巷道内上头，银色旧车却突然脱钩，瞬间一个大甩尾倒退路，车辆宛如穿上溜冰鞋，快速溜到对向滑上人行道，砰的一声，车尾撞上路旁的消防栓，巨大碰撞声让附近居民全跑出来一探究竟。嘣一声超大声，车子都没吃开很快啊，吊车的轮子可能掉了，然后车子就甩过去。消防栓当场被撞裂，大量的水不断涌出，人行道直接变成喷泉。 画面曝光也让一票网友笑翻，说这根本是汽车界的免治马桶，违规拖吊还附赠洗车业务。只见车尾钣金凹陷，车壳摇摇欲坠，车辆违规被拖吊还因此毁损，让车主好无奈。被拖吊已经很不开心了，还要造成工作跟生活上的这么多的不方便。13号晚上8点多，拖吊车行经板桥文心路时不慎发生意外，回头现场消防栓斜斜倒在地上，车辆整块挡风玻璃也掉在一旁。 拖吊车的那个安全扣不算展开，造成那个脱钩，车主就委由那个保险公司会跟后续会跟我们拖吊业者做一个有关车辆修复的赔偿的。目前业者和车主初步达成共识，将由拖吊业者负责赔偿，主管单位也将对业者开罚7500元。不过所幸当时没有撞到人，否则后果不堪设想。记者黄义俊、蔡雨珊新北采访报道。